是不是觉得自己做馒头太费时间？教你用最短的时间做手工刀切白馒头。在北海银滩旁边租住200平小院，你们蒸出来的馒头是不是皱巴巴的？冷了还梆硬的，可以开核桃。找到了一个不用醒发、快速制作松软白面刀切馒头的方法。今天挑战制作早餐白面刀切馒头。这步骤是不用醒发的，揉好面之后直接冷水蒸，非常省时间。把屏幕上的材料倒入碗中，搅成絮状，再揉成光滑的面团。对这个世界，如果你有太多的抱怨，跌倒了就不该继续往前走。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？这个面团不粘手，很好揉。揉光滑，盖上保鲜膜，放到温暖的地方装置5分钟。哦，忘记放油了，放了油的话冷了才不会硬。拿回来加油，重新揉光滑，松弛一下。已经松弛好了，改成薄片，再3折。3折完再改成薄片。面皮表面刷成薄薄的水，最后从上到下卷起来。切成8份，截面一层层的，很漂亮。放到蒸锅里，冷水直接蒸，水开蒸15分钟之后关火，再开掉小缝焖5分钟，防止回缩。蒸起来了，很光滑，很漂亮，第一次就成功了，和外面卖的一样。我去，刚是照片吗？焖完之后皱巴巴的，面团好像还没有完全熟，有的地方还是白面的颜色。失败来成功之母，我们回盘一下，到底是哪一步错了？重新认真看了一遍博主的视频，原来说漏了这一步。直接放入蒸屉内，室温下醒发，只要观察外形明显变大就可以了，也就是棱角开始变得圆润。原来并不是完全不需要醒发，放入蒸屉之后还是需要微微醒发变大之后再开火冷水蒸。希望大家按照方法能成功，但我今天是吃不到早餐了，这是我第2天蒸的，蒸起来很柔软，但是表面上有好多气孔，除了卖相有点难看，吃起来是没有问题的。